悲剧的刷了墙，颜色居然不对。Oh no！ 妈妈想到你搞联动。好，从此你就要一举进军装修界了，是吧？嗯。哦，够了。够了，很多。哎呀妈，嘎上一条啊！The next day， 悲剧的刷了墙，颜色居然不对。然后又去换了个油漆。哎，对哦，立马就太好，有救了，有救了，有救了！回去个睁眼说，直接就要有了。The next day。